大家好，啊、呃、我们是从槟城去到跟定深坝来露营。啊、呃、我讲我们呢，你现在看到是一个人，其实呢，我老婆呢不想入境，因为刚刚睡醒，给你们看看一下。OK 了，OK 了。 去这个云顶森巴的露营地，这个露营地的名字叫做 l a i n y 的 Jungle。听说这个 l a i n y 的 Jungle 的老板娘，老板娘呢有两位老板娘啊来经营的。啊，Rainy 的 Jungle 呢，其实是有两两个老板娘的名字在里面。 那、啊、到底哪一个字是哪一个的老板娘呢？你们去到，如果你们有机会去到那个营地的话呢，才问问他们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呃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就现在就出发，从冰城去到跟定森吧。今天呢，我们也会呃来拍影片，呃记录一下，然后来分享给大家。Let's go。 的天气看起来不是很好。我是根据卫士的指示一路走来，从卡拉还会走进这乡间小路，然后在这里可以看到两三个小路牌，跟着它走就可以到达 Lensing Jungle 了。慢慢走着，就好像走进。 了，入口处的欢迎，我们就在这里度过两天一夜的露营生活。 竟问了自己：露营是为了什么？总结这两年不停的露营得到的结论是：长时间我们的生活是在城市中，小时候对大自然的记忆已经不在，我们对大自然的渴望促使想走出家门，走入户外。 听到更多大自然的声音，露营让我们的生活慢下来，享受最基本的吃喝、睡眠，看城市里从没看得到的美景：日出、夕阳、蓝天、白云、青山和绿水。这是多么的，我们换一个环境去生活。看起来，这是我们休闲缓解压力的方式。 你说呢？ thank you Oh yeah. Well.

你发现什么不一样？我这边是臀是有有伤，但是你的腰好像是出全力去刚才我不敢出，才帮你平分你到伤势、okay.。OK，你现在个力，OK。你发觉你的腰那个力量就不一样了，它之前已经是很有力，一点点分别。它的，因为你这个生理已经是有能那个，还没有,、啊、你有吃里？

因为你这个脚毛干，我们别说你力气一点点了，而且腰还在用力。你别发觉哈，你现在才五秒啦，你在做到这个。你现在我至少我是用很大的力在圈。你都输了，不、啊、<laughs> 你完全没有体力了。我打球。 其实还有一些运动啊，有运动，但是打球未打球更要注意也是个人的个人体质，对，因为、欸、你们两个的体质 Okay. Sini nak lah buat campsite lagi. Ha. Ni. Ini memang sudah ada. Oh. Hah? Ha? Dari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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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ri. Oh, ya ke? Oh, ke? Oh, ke? Tanah lebih lagi. 两天一夜在《Lands in the Jungles》的露营生活也接近尾声了。听领主说，有些人过来这营地的时候会走错路。我想，既然我有无人机，可以拍航拍，从大路口到达这营地。希望这样可以协助其他人比较容易来到《Lands in the Jungles》。